哇，然后你我那个队友他直直开哦，还不会横哦，这样我打不到哎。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，妈再过去一点，不，好像打中了，打中了。哦，干，我被击垮了。因为你们单挑战列舰，我也不懂你们怎么想的，你知道吗？一炮你们就死了。啊、我就拿我那个步枪跟那个船打啦，反正就是各种方法打不中对面。好，我就用那个。喂，沉了！你那边多少个船呢、啊？我们只剩下一艘战列舰了，你们的驱逐舰沉光了，你们家也只剩下一艘战列舰。对对对，来正面 battle， 我们应该会赢吧，因为我们的战列舰血不多。我们家的那个 range finder 也不知道在干嘛。我去看那里还有空缺，我找一个地方可以打。我打开那个望远镜，我是在看我的场内。不是了，我们家主炮的 range finder 它不给角度啊，它挂机了。我们派来呀，我们派来。哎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终于找到了，打。就打往死里打 ，Green Spider 根本不知道在干嘛，你知道吗？太笨了。然后呢，就站着那个座位，站着毛孔不拉屎。是啊，下来啊！我们家 Battleship Main 终于工作了。哦，我被炸死了。那你让我们体验到打炮是什么感觉？什么意思？就是打炮啊，我们炮弹就是满天飞，但是愣是打不到。打得到啊，打得到啊，据说打不到的。我们这船爆了，我们赢了吗？赢了，你们赢了，我们船爆了。Yes！ 我们两个组成一个舰队啊 ，Aircraft Carrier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来试一下，蛮好玩的。一个打炮团，就是 Aircraft Carrier 航母。把故障屏幕开起来，我想看一下。可以啊，过来这儿。不是啊，那个飞机不是你的，你回来。这边是 Fighter， 然后这边是鱼雷轰炸机，这边是那个俯冲轰炸机，这边是火箭弹。我选哪一个好、啊？你随便选一个吧。好吧，那什么 Bomber？ 你按那个东西就可以。好，按了。好、哦、来来 ，T 开机引擎，你引擎开始启动了，要等一段时间，我在天上等你。我、哦、来来来，我、哦、干，妈的，这撞那个船，那什么第一人称？要什么第一人称 ？X， 但是 Torpedo Bomber 是没有第一人称的。嗯、那算了，没关系，我先过去了。然后我们去 Battleship， Fighter 是什么？是战斗机，带着机枪的。好、啊、好，我就选战斗机吧。哎，可是我们那个航母已经着火了啊！没有办法，他们都开始炸航母了，航母肯定第一个被对方飞机搞沉。哦，我飞了，我飞了，我飞了。OK， 要怎么飞？哎，还一直往下，还是往下，还是往下。哦，我懂了，我懂了。要按 A 踩才会飞，按 Shift 是加速，然后按 G 是先把你的起落架收起来 ，F 是发射武器。我挡个傻子总结了，自杀自动机 ，Boom。我去当 range finder， 我去后面的那个主炮，3.7了，打敌方巡洋舰，头都转不过来啊，打了个屁。OK， 敌方战列舰沉没，现在就只剩下敌方巡洋舰了。哇，我什么没有做就已经要赢了。我给你设计角度，你现在可以打得到吗？你现在可以打得到吧？可以可以可以。两度。OK， 我下，哎、欸，啊妈的，命中目标，好像没有命中，好像没有命中，他们要死了。好，现在已经去他旁边了，他转过来给我们打，我的 fuck。哎，敌方巡洋舰沉没，我们赢了。我好像没打到几发炮哎，干！我可以弄那个导弹啊，是。你的是鱼雷啦，这个游戏呢，其实把这个鱼雷这个东西的威力减小了，你知道吗？这玩意儿的威力是非常恐怖的。需要找角度 吗？那个鱼雷，鱼雷是没有射击角度的。它射是多远啊？会不会射一下就掉下去啊？它是有距离的，它如果到一定距离，它会爆炸的。不是哦，它是要击中目标才会爆炸。但是它如果距离太远，它没有燃料，它就飘在上面。是二战时候确实是了，但是鱼雷射程七八公里，基本上把两个队伍加起来的。哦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能不能打过一个现代的福特级航母啊？福特级航母它有主动拦截系统，你都不一定打得到。好像射了很多发鱼雷，哎，好像把那个船给打沉了。哇，两个打沉我的。那就是我方的驱逐舰啊。对，我们家驱逐舰爆了。我就是那么简单。那我现在是跟他敌对的、啊。对，我跟你敌对的。你是战列舰吗？还是鱼雷？我就射鱼雷啊，就是把你打爆的。牛逼炸了！但是我不在驱逐舰上，我在战列舰上，所以你可以进来跟我肉搏也没无所谓，反正我无所谓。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！因为我们一发炮弹你就挂了，但是你要十几驱才能把我搞死。没死没死。哇，那鱼雷真的是有够慢哦，可以早跑掉啊！对啊，鱼雷打驱逐舰，你想什么？可是我看到好多、哦、那个绿色的东西飞到你船那边啊！哦，真的，我们现在挨了两枚鱼雷吧，但是普通不一样，然后又挨了几枚。我们家舰咋不在呢？不对啊，开船的还在啊，那为什么？你跑啊，你跑不了。不是空的，希望你可以快点打。哎，哦哦哦哦，着火了，着火了！干，就算着火，我要收我最后的鱼雷，接受我最后鱼雷吧。所以这不是我们最后一雷，哎，命中一枚，不枉，哇，我们就怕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打中了，哎，我已经不想说了，啊，好近好近，这样都打不中就，哎，
赢了，死了，你们赢了，你们赢了 ，yes， 我们同时死了，因为我们战列舰挂了，但是你们挂的是驱逐舰。下马赢上马，你要是跟我一队的话，他们早死了，对面早输了。你主炮打得很准，是的，反正我太厉害了，没有办法天分。我给非常明确的角度，然后对面船都到我们脸上了，他们愣是打不动。我打炮技术只是比那个罗志祥差一点点吧。哇，飞起来，飞起来，终于飞起来，就来战列舰吧。哇，我等着你。为什么我那个出血速度就接是300啊？我出九件，等一下。哇，我的耳朵差不多烂掉了。我看到你们，看到你们。然后我刚才在云上面，我直接从你们船上面掠过啊！我是啥？按错键，按错键，失误，失误。The Dark Man， 你怎么样啊？你是开飞机吗？是是是，可是我不想开炮啊，可以跟我说一下吗 ？Torpedo Bomber 是按 B， 是投掷鱼雷。好，他讲什么？太搞了，太搞了。I Bomber 就是俯冲轰炸机。那怎么啊？我都不懂，那怎么？完了，我就借自杀式飞机啊！被我干爆了，哈哈。没有，我都不懂要讲就射炮。我按 B， 还又一直跟我讲什么 Too High 哦？你要合适的角度，因为你飞得太高了，以及你要合适的速度，不然你鱼雷投到水底的时候会断裂。哎呀，我不懂啊，反正我现在是 fighter 啊。我们家航母沉了，你敢信？你们家航母还在，好好的呢。但是飞机基本上都没了，其实也是是啊，是啊，也是废物的。Oh shit！ 我来不及那个拉高的角度，然后就直接撞到你们的船上面了。哎，我操，又多一个人自杀式袭击啊 ！What the fuck？怎么他们这样喜欢自杀式袭击啊？这样打人最快，而且伤亡也最大。你要对准船，你才能撤狙。那我对准他船了啊，又撤不到啊。鬼知道了，因为你肯定是有问题的，你撤的方式。没有，就是对准他船，可是好像没有什么卵用啊。算了，你可能不会死的。反正我最常搞的就是 Range Finder。你叫我怎么用啊、哦、你们家居然变成了 loser 干，我已经连续打中两炮了，你们呢？我现在这边反射完全就找不到，不我要怎样使用那个什么啦，瞄准舰长四就好，死了。哎哎，我赢了。喂，你们赢了，我们两个同队的，你去当主炮，我去 range finder。 好吧好吧，我配合你。哎，怎么一直没有夺岛啊？今天夺岛是玩的吗？不玩不到不下线呢、啊。我看看啊、哦，兄弟，你还要录多久？随便看你要玩多久。我再半个小时，我回去写作文了。What the fuck？ 有一个我们队的打我们的主炮啊、哦。好，刚好角度刚好完美。这是 secondary 打的，仔细看啊，不是 main gun， secondary 是副炮的，主炮和副炮射击参数差很大的。看见了，9.9。转。好，现在射过去，命中了吧？命中目标，完美，一枚打中上层建筑，其他两枚丢失。你看到船就一直朝一个方向机动，那你应该是把他们舰长给干死。哎，我死了，没死没死，我大概看几船在里，6.5大概盲射一下。但我回去了，我回去我的岗位了。好，我再往回走，只朝上层建筑打，你敢信？啊，我们家死了，我转，嘣，他们赢了。操，我开了战斗机，可以，那给我护航吧。战斗机可以开很快的速度，就是可以到300，我撑死200。等等我，减速减速减速。按什么减速？按上去。好的，我跟着你吧，速度保持在200。有人搞自杀式袭击，回航母降落去。航母的方向在边。北边184。哇，我差点又掉海里面啊！哇，我着火了，就好了。好，我回到了，回到了。他们的驱逐舰跑了，我操！我没有成功回到。按 G， 然后按 Control， 在飞进航母的时候按 P 关掉引擎就可以降落了。哦，好好。哇，哎、欸！我这飞弹就是在海里面了，我等下。再跟我们那个 range finder 要怎样做啊？就是那个点什么东西变绿色的时候。对的，你就是要瞄准敌舰，然后那个点变成绿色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按，就会获得距离参数。我刚才不小心退出，所以我重加进来，我现在是蓝色了，不是绿色。好，你们家战列舰沉了，然后打成你们家战列舰的就是我们家的战列舰 ，range finder 就是我，哈哈哈！我其实才是终极大 boss。为什么？看见了，终于瞄准到了。反这一场我就差不多要出事了，太累了。哎，你在驱逐舰上？啊，不是，那是巡洋舰。我的部分。哎，我们家是有。Aircraft carrier 了 ，Aircraft carrier 也是可以打炮啊。对啊，但是没有任何用处，血低，而且只有副炮，所以跟你们干是干不赢的。哎，你们家沉了，被我们家 Aircraft carrier 给干沉了，你敢信？我们所有使用就只是在这个航母上面了。现在就是航母之间的对决了，我来用副炮轰你们家航母。看起来很近，但是就是扫不到你们啊。哎 ，Yes， 我们赢了。不玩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。对了，我也去写作文了。好了，拜拜。拜拜。
拜拜。不过你这影片可能要很久之后才可以出哦，我很多还没有剪。